哦，这你看我头一个有拍目录有无？哦，第一礼拜要教啥物歌，啊号码几号？我这号码就是拢拍阮老人会记啊的号码。啊，所以即我印互因，像记一个咧印别人死互因，内底因就拢有即个93504。啊，所以若要来练的时吼，是毋足方便的。哦，这是我甲各位报告是讲，真正爱着啊学新歌无要紧。像我最近甲因教一条，可能大家毋知有听过无？叫做原来你毋捌爱过我，听过吼？詹雅雯的歌嘛，超这1、2年的歌啦吼。哦，啊，大家足爱唱的，你知无？足爱唱的呢，颠倒爱唱迄种，无一定讲着爱教旧的啦。啊，旧的因嘛真爱教，真爱唱。像我嘛甲因教真济条日语歌，结果我甲恁讲一个好笑的代志。像阮爸爸，我想伊日语足好的，阮调人啊，我想啊，呾这60、70岁应该日语拢袂歹咧，甲教日语歌，教几条日语歌，教一个遐么无学生的，你敢知？因为竟然会晓无3个啦。啊，我想，我还安尼啊，毋是60、70岁拢会晓才对。哦，迄阵来有人无读安尼啊。哦，啊，毋过有2、3个，我足感动的呢。我甲你讲，迄精神有够好。有2、3个拢袂晓唱的哦，60几岁的啊，竟然咧由我读安尼看按背安尼，啊，佫叫人写国语注音互伊安尼，规条日语歌拢背起来安尼，有迄种人呢。啊，你甲看。哦，即种精神就真正袂歹。像我敢若会记，我记你甲因教过一条迄个有去去萨布拉斯有无吼？迄个也做，迄条我3年的旧情，日语歌，好，伊嘛学甲足好诶呢。吼，结果吼，这就是叫做讲，我咧讲语言咧学对伊足好诶，真正。吼，像我今日来遮甲大家分享，我总希望你嘛会当讲，袂晓哪甲学。啊，你安尼下摆你就会愈无共。真正会愈无共，啊，咱会愈来，你会愈感觉讲，我会晓学的物件足济，吼。好来继续呢，我要甲各位，咱的时间原则上是到超5点啦，吼。因为伤晚，我是希望我较会晓互恁唱，遮少人，我看我一人会晓上少恁唱一条，我互你听看咧。啊，你毋免客气哦，你也毋免惊讲啊，老师咧遮我，某像阮的学生一半下讲咧，看到我伫遐就骹手把握袂笑咧，就开始带安尼。啊，人一般毋免安尼，咱这种趣味的嘛，吼。拢趣味的，啊，袂像迄对啦，你甲当做讲快乐的，啊来遮就是要互相，我会晓的，我甲各位讲，但是恁会晓的，我袂晓嘛，足济吼，这是互相，好。好，这个歌唱的这个物件吼，我要甲各位讲，就是真正爱训练，吼，真正爱训练。啊，一般呢，我要甲恁讲的这个，今日要甲恁讲的这几项呢，差不多分做几项呢？来，第一项上界要紧的节奏。我甲各位讲，真济老时大人咧唱歌吼，我甲听吼，节奏拢无介好。啥物叫做节奏？就是迄个拍数吼。像我记一个上界常用的3种拍数，伊去治疗诶。第一种叫做3拍子。3拍呢，恁甲我念一句英语字好无？英语字你甲念一个，日语嘛安尼念，跟我念一次来 words。念看卖无要紧，免惊，莫讲你讲叫迄学英语来惊毋免，来 words， 嘿，外语字捌听过无？阮大人一定会晓讲日语，外语字。会去第3拍就是叫做外语字，对英语来叫做 words， 吼。会去第3拍的歌，绝对你爱去第二，你着爱唱对哦对，来，甲我念一个来，嘣恰恰，来预备开始。嘣恰，嘿，免客气哦，免惊吼，免惊，你有注意到无？来，嘣恰恰，多字较重。好诶。对，哦，文生你厉害哦，嘿，你几岁？我去带抽丝。带才较少呢吼，阮着人姓苦啊姓林较济，带才也真济哦。会去第二搭一，会记我诶话哦。你若唱3拍的歌，第一拍爱安怎？爱较重，安尼才会好听。啊，伊迄个 tempo 才会出来，佮练习一摆好无啦？咱练习6拍互伊来，嘣恰恰，嘣恰恰，来，我恁做一遍可以来，你爱这个感觉无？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嘣恰恰，嘣恰恰。好，恁会晓甲我讲一条歌无？3拍的歌。其实我本来要放互恁听，结果这个内底无。情深深，捌听过无？你看
真深深对你的爱，是毋是安尼？你看，蹦恰恰，蹦蹦恰恰，是毋是安尼？哦，你就知影讲，即款歌要来唱，好势，就是你爱知影迄个美感在倒位，就是迄是叫做三拍的，叫做外语字的歌。外语字的歌，你就一定爱有即个 tempo 出来，安尼唱出来的感觉无共哦。哦，来，我放一条三拍的歌，你听看觅，我这拄好有啦，迄内底无，我拄好查来，恁听看觅啊，即条歌来。情深深是我那三拍，啊，即摆我要放即条，你是我的生命，即条歌嘛三拍，你听看觅，即我唱的来，听看觅了，来，要互你练一下安怎拍好去。啦啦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你即摆伫心内来安尼想。一二三，来，这个音乐就是安尼哦，来，二三，一二三，开始唱的时候，我要互你家己算哦，你就要算哦准，好来，哒哩啦当，二三四五唱，王二三，家己算看了，二三，一二三，嘿，啊，水对落。生命二三，一二三。来，你莫练习拍，我看卖好不来？你多点轻轻来拍来，我到对我来，明你。啦啦，一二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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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蹦恰。恰蹦恰恰，就是爱安尼哦，嘿。恋啊，你话较大声，蹦恰恰。你甲看，啊对啊准，迄个拍子呢，千万袂使讲脱去，真侪人咧唱歌。对，拢安尼会叫啊，歹安尼扭咧行安尼无吼，敢若咧唱，迄就歹听去哦吼来。你即摆要唱对唱看卖来，啊袂晓唱，甲你拍看了来。深深爱情，一二三，我蹦恰恰。即款音乐是足好听的歌，叫做外语字的吼，真柔吼。这树丛后顶去我的迄个，我的荷花田，遐尼伫遐尼咧烘迄个，伫遐乌土啊！我过年办一个活动，互因遐去迄个伫我的荷花田哦去乌莲藕，啊树丛后顶熬去，你会看到哦。这是我咧我的田遐尼，逐个伫遐乌迄个乌莲藕啊乌啊伫遐尼控油安尼吼。一二三。啊，随时你我就安尼加入去哦，毋是讲一二三，一二三，随时你会这个感觉，唱歌的时阵会记我的话，脑海内底随时都要有这个感觉吼。你若拄好要唱外语字的歌，啊，随时家己就这个算法，梆梆梆梆梆梆，唱。只要你若安尼，家己我伫咧脑海内底安尼算吼，你就袂去脱歹去吼。